周杰伦呢，之前在微博公开了跟昆凌的合照，这显示是两人是不是好事已尽了？那么这时候呢，昆凌上节目的时候还不小心说周杰伦睡觉不打呼，这透露了是不是两个人现在正过着同居生活呢？ 现身助阵师妹艺人昆凌刻意低调，不过男友周杰伦才刚放闪，昆凌脸上藏不住喜悦。就谢谢大家关心，对啊，就还蛮开心的，就还没有确定在哪里，对，之后会告诉大家。 毕竟不是自己的场合，讲话还是有所保留。但昨天上小 S 节目可就难挡公事，透露许多两人相处的小秘密。除了昵称周董周周外，昆凌不小心自曝周杰伦不会打呼，难道两人已经同居了吗？ 传出要结婚都传半年了，男方女方终于都不再闪躲。才21岁的昆凌沉浸在幸福中，还透露自己喜欢做甜点，周董很爱吃。而平常周董做菜时，他也会在旁切菜。周董把妹也很厉害，因为两人首次牵手就是因为约会去看恐怖片。昆凌害怕的用双手蒙眼，被周董顺势拉下来，这一牵也牵起两人的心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